首先我先讲滚地啊，滚地，滚地球的预备动作啊，滚地球的预，滚地球的预备动作。那我们通常是右投手嘛，那待会如果你是左投左撇子的话，麻烦跟我反方向就好，麻烦跟我反方向就好。首先呢，我们的左脚往前跨一步哦，有点微蹲，手套，手套跟刚刚接球的概念微蹲是一样的概念，但是我们如果接滚地，我们的微蹲会更下面，更下面一点哦，因为滚地球通常是在哪里滚？地板上面滚嘛，对不对？那我们通常接，我们就不可能只接到这边啊，我们不可能只接到膝盖这个高度啊。哦，有些的滚地球，有些的滚地球它是不会弹起来的，哦，因为碰到草地的关系。那不论弹跳怎么弹，大家要记住，来麻烦给我一颗球，那个吴东环。准备，吴东华准备，来球给我。来，我跟各位讲哦，滚地球，滚地球，我们的接总共两个点哦，一个是它打到地板弹起来那一刹那，哦，一个是滚地球是打到地板弹起来那一刹那把它接起来。为什么？因为他在那个时候，以后如果你们上高中，上高中或国中，那物理学就会有讲，哦，位能，哦，动能最低，位能最低，动能最高，但是它是最好接的一个点。好，哦，那再来就是高点，高处点。如果你发现你的滚地球高于你的腰部，就你蹲下去那个球的弹跳高于你的腰部，麻烦你的手套就跟接传接球一样，哦，就这样起来接了。要不然统一腰部以下，我们腰部膝盖以下的球我们统一是这样接球，然后身体是微蹲下去的，哦，这个内野手都是这个动作，你仔细看那个直棒也是这样子，哦，下盘要够力，哦，手套，这边我讲一个重点，注意听，要不然你们的球很有可能会弹到你们下巴。我带过几个球员都很常发生这种问题，哦，你的手套是近乎90度的插在地板上，有看到吗？哦，这个是一个重点哦，要插在地板上。如果你没有插，那个球打到你的手套的前缘，很有可能会弹上来，打到你的下巴。啊，刚好如果你舌头是伸出来的话，那，啊，你舌头就会很痛，哦，或者是你的下巴也会很痛。所以记住，你的手套要怎样？哦，有点类似插在地板上，让球自己进，这是第一个重点。哦，手套插在地板上。第二个重点，你的腰要蹲地来，哦，腰要蹲地来，哦，才能接到地板上的滚地球。啊？哦，你外掉了，好。好，来，那个这是滚地球最基本的啦，最基本的动作。那再来就是高飞球，哦，高飞球怎么看呢？我们当外野手，绝对第一步不要往前踏，这是也是一个重点，绝对不要往前踏，统一。如果你是右外野手，哦，来，我问各位，右外野在哪里？哦，那里，对不对？那我可以跟各位讲，哦，如果球打到右外野，很长球都是会旋的，哦，如果有打扎实的话，很长会旋的。往哪旋？往界外区旋。那往界外区旋，我们右外野手要怎么走？往哪边会比较
比较好接球。往左边啊，你看嘛，那边是本垒嘛，我是右外野啊，对不对？那球会往哪里旋？球会往这边旋啊。那往这边旋，我是这样接球，这样接球比较方便，还是这样接球？一定是这样接球嘛，因为球会从那边往这边旋嘛。所以我们如果站在右外野，我们的站姿尽量是这样子的，靠左后方的，你这样比较好接球。那如果你是左外野的话呢，就相反，因为左外野的球它拉打，拉打球会往哪旋？一样往界外旋。那这时候球会往哪边？球会往右边。好，这时候我们通常会习惯性用右脚在后面去看球。好，所以左外野右脚在后，右外野左脚在后，然后永远第一步先看球，判断落点在前面还在后面，再决定你要怎么跑。千万不要第一步就往前跑了，然后结果球在你的后面，然后你就追得要死要活的。哦，好不好？这是外野最基本的。那外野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接球点在哪里。滚地球接球点一定在地板嘛，要不然就是在这边腰部地带嘛，对不对？那高飞球我们怎么接？至于你的大概你的眼睛的45度角这个部分，哦，手套有点微的成一个 U 字形去接球。哦，看你怎么舒适啦，其实这个没有硬性规定，你舒适就好，但是手尽量是提高的。哦，不要变成这样接球。哦，这样接球你很难去做接下来的一些垫步的动作。哦，一定是在上面。哦，手提高接球，接好去做下一步的动作。那然后那个我来请那个助教两位助教来示范滚地球的姿势跟高飞球的姿势。